或许天神对人的惩罚不是忘记，而是永远记得。忘川之水可以忘情、忘爱、忘忧。你如果负我，我就去喝忘川水，生生世世都把你忘了。你是谁？你是谁？小峰是西周的嫡公主，丹赤王的外孙女。她若是能嫁到李朝，可保边疆数十年没有战火。从一出生，我的命运就和李朝的某位皇子联系在一起。没有感情的婚姻，真的是度日如年，就像是没有尽头的黑夜一样。你以为这一纸婚约上写的是你和我两个人的名字吗？是西周和李朝。我要带你回西周，我不希望你一个人置身在黑夜之中。所有复杂的事情都由我来处理。你这是在留我吗？是。顾小五，顾小五是谁？顾小五是这个世界上最爱我的男人。我的妻，我让你看着他死。来呀，杀了我！我曾经唯一深爱过的不是别人。生生世世都要永远忘了你。这世界很酷。